7号凌晨开始，云林北港街头出现狂风暴雨，路边店家帆布感觉就快被吹翻，路口号志剧烈摇晃，风雨威力相当惊人。马路边施工的围篱经不住强风被吹垮，零星铁皮被吹到马路中央。除此之外，大量的围篱更像是保龄球瓶，全被吹垮。车辆经过就像是来到障碍赛道，不仅得减速慢行，还必须不断的左弯右弯闪避。街边的招牌机车也被吹倒了好几台，成年男子根本站不稳，整个人被强风吹着走，一个不小心就可能会重摔地面，场面险象环生。另外，有建筑物的玻璃门整个被吹破，让马路上散落碎玻璃。强风骤雨一波接着一波，丹纳斯台风的威力，云林民众感受到了。所幸目前没有传出伤亡灾情。尽管目前台风持续北移，强度减弱且暴风半径缩小，但依旧还是得留意后续带来的西南风，还是会有明显雨势，依旧不能掉以轻心。